所以讲车一部借我驶，对不对？袂使去撞北撞。他弄啥料北龙啦？你看看，你看摇，有没有？这车不是你那里晒的啦。啊，这个看嘛，这个看嘛，这个看嘛。哦，这好就是安尼。哇，下底袂当。哦，我有出来咯。哦。所以讲车一部借我驶，对不对？袂使去北龙去撞北撞。哎呀，安尼对不对？哦，去撞北撞。